好，这是小小当当，俺这该过年回家了啊。打算给家里库存清清几个吃完，省得坏了个。对，要看这有啥？哎呦，这里看点肉，点肉带我去给虎子、给小太阳吃了吧。哎呀，饺子咋办呢？饺子今晚上吃。对。我还有一夜，那不然不够吃。炒好一个西兰花了，菜有啥菜？菜得吃了，要不太坏了。就那点那个，青菜也一块儿炒了。青菜啊，青菜配那个腊肉还可以啊，好像还有点腊肉，对，还有点腊肉。还有那些了？嗯。今晚上留一点，要不泡泡可咸，确实可咸。不长眼不多了吗？炒菜肉不长眼了，那你炒菜肉长眼了？长了一个。咦，他们给我咸的头疼。我这么爱吃肉，我都没有吃。我对于这种不是我自己没有感觉，我光想放盐。咱刀还不快？这晚上买一百多呀，这刀。哎呀，出来菜。咱俩搁超市买腊肉吗？嗯。快过年了，很有气氛，买腊肉。好切嘞。刀还不快，辣都辣不动，那你来呗，你过来切吧。我脸还没你这大嘞，我切太不容易，估计。放哪说辣了，不需要脸了。来吧。哎呀，好难切，对。哎呦，怪不得别人说这指甲好难切。妈呀，这跟切石头差不多。刚才那切的纹理不对吧，呗？嗯。就是好切了。我每次都找不对纹理呀。这次对了。那你还说这个小葫芦管炒一盘不管呢？不管炒一盘吧。小板盘吃剩一个了，你看咱剩的小桌青菜可有黏的都，看着青菜黏着啥样，还管不管了呢？好吃，越黏越好吃。这咋剩了点葱啊？哎呦老天哪，咱这还剩啥辣椒？咸面和鸡肉一酱可好吃了，咱那盐儿青菜也放的，哎呦我真大块的，哎呦好看，你又再煎块了。又是小板块，俩头儿活了，四菜一汤，绝对小康。咋了？你要不要？咸肉也好吃，腊肉。